夏天喜欢吃冰的朋友一定要备上几个这种冰球模具，这种大冰球制冷快，融化慢，只需要往模具里倒水，再把多余的水挤出来就行了，怎么倒都不会洒，扔进冰箱里冻几个小时就可以了，而且还很好脱模。夏天的快乐就是这么简单。I'm feeling good.